这个励志森林的部分，其实我们成员一直也都很关心，然后也尽量从他议会上面可以获得的资源去协助保留这个地方。那就是现在成员他的想法，主要是希望可以保留励志森林。那至于大家很关心的社会住宅的话，可以移去哪边呢？那其实他有想到一个解决的办法，是移到12期去。12期那个地方，那有 Costco 有绿线捷运，其实在生活机能上也是非常的方便的，所以我们会倾向政府提出这样的要求，让他们不要强制说，为什么一直要把社会住宅盖在这里？并不是只有这边可以盖，还有很多很适合的地方，或者更好的地方可以盖。那些地方由于没有这么优秀的励志森林的条件，所以我们觉得如果这样推动的话，是可以两全其美的。就是在励志森林保留绿地，然后跟我们附近的公园做串联，然后在12期的部分推动社会住宅，然后让那边的生活圈可以更加的完整。那大概是这样子，谢谢各位。